朋友们好，上周末啊，有一个热闹的消息，美国的载人龙飞船从太空站返回，于8月2号在佛罗里达州海岸外的墨西哥湾降落，成功将两名宇航员带回地球。 SpaceX 首次载人航天任务完美收官。这事儿在美国普通民众眼里好像也没有太当回事儿，没见到举国欢庆什么的。不过呢，对美国来说也确确实实算是件大事儿了。那我们今天呢，就来聊聊飞船后面的故事。美国早在上个世纪60年代就已经有把宇航员送进太空的能力了。从1959年美国第一艘载人飞船发射，一直到现在，美国载人飞船一共经历了几个阶段。第一个阶段呢，是1959年到1963年的水星计划，包括20次无载人飞船发射，6次载人飞船发射，整个计划耗资 3.84 亿美元，相当于2010年的29亿美元。但是作为美国第一代载人飞船，这水星飞船的体积非常非常小，被戏称为宇航员不是坐在里面，而是穿在身上。1963年到1965年是美国航天业的双子座阶段，这个双子座不是指的星座，而是指座位。这时候的飞船有了一倍的进步，就是从单人座变成了双人座。当然在设计上也有进步，比如可以从六个方向调整，不像以前的水星飞船只能在平面上调整。接下来一直到1975年是著名的阿波罗计划，可以说这阿波罗计划不仅是美国航天史，甚至是人类航天史上最辉煌的时代。人类首次实现了登陆另一个星球的航天壮举。 NASA 在1961年到1972年期间执行的载人登月项目，先后16次成功发射，6次成功搭载了12名宇航员登月。阿波罗飞船和土星5号的组合不仅是阿波罗计划的黄金搭档，也是迄今为止最强悍、最复杂、最远程的舰船航天系统。美国的航天技术如此领先，以至于啊，坊间一直传说是外星人在给美国暗中传授了技艺。不过呢，遗憾的是，整整30年的美国航天飞机时代最终在2011年被终结了。主要原因当然是烧钱太厉害，但更重要的是这事故率也太高。全球历次载人航天失事中一共有22位宇航员丧生，其中美国就占了14位。以前的载人飞船基本上就是一次性的，不能重复使用，这几百亿美元就这么打了水漂。那美国政府的开支可不是想怎么花就怎么花的，历届总统也得想想自己花了那么多钱会不会被纳税人骂呀。所以从布什总统开始就不想玩了，到了奥巴马这儿就彻底没戏了。2011年7月8日上午，亚特兰蒂斯号从肯尼迪航天中心成功发射升空，这是美国航天飞机时代的第135次升空，也是美国航天飞机的最后一次飞行。但是这空间站不能不去啊，美国人就想到了一个省钱的办法，就是租俄罗斯的飞船。前苏联设计制造了一架联盟号，于1967年4月23日首飞，曾一度成为宇航员往返国际空间站的唯一运输工具。此后美国向国际空间站运送宇航员和货物都是租俄罗斯联盟号飞船，这一张船票就2000万美元。可是这张船票的价格还一直飙升，因为没有竞争对手啊，没几年这一张船票就涨到快9000万美元了。而且就算付了高价，一旦国际空间站出现紧急情况，逃生舱也全是为俄罗斯宇航员准备的，这美国宇航员就只能等死。更重要的是，如果美国一旦和俄罗斯交恶，人家干脆出钱也不卖你票了。据说有一次还讥讽美国说，有本事你坐蹦床上去啊。所以虽然2011年后飞船停飞了，但是 NASA 一直在积极想办法，后来就决定请美国的私人企业来造飞船。这一招啊，其实非常高，私人企业嘛，肯定要比政府注重经济效益，管理上效率更高。同时飞船研发是一个漫长的持续的过程，那包给私企做就不会因为总统任期更替而受到影响。再说这私人企业也更有动力去研发可以重复使用的飞船，
更愿意也更有可能将飞船和民用结合起来。当然，美国政府请外包都是要公开招标的。根据维基百科， Commercial Crew Program 就是商用飞船项目，于2011年在随后两年的一系列公开竞争中，波音公司蓝色起源、内华达山脉 SNC 和钢铁侠马斯克的 SpaceX 四家公司成功竞标。波音公司呢，不用说了，本来就是造飞机的，造飞船可以说是一条业务线上的。内华达山脉 SNC 是从事小型卫星、远程医疗和商业轨道运输服务的，它的主要业务本来就是来自美国国防部和 NASA 的合同，那造飞船也算是本行了吧。而钢铁侠马斯克呢，是造汽车起家的，大概 NASA 觉得，哎，你这个车造得这么好，那造个飞船大概也不在话下，开个玩笑啦。其实呢，早在2002年6月，马斯克就成立了一家私人太空发射公司，就是 SpaceX。 这目标包括登上月球和火星。公司的设计理念非常简单，一是安全，二是省钱，这些呢都符合了 NASA 的要求，所以 SpaceX 中标也不意外。令人有点意外的是蓝色起源，他的老板是谁呢？原来是亚马逊的创始人贝佐斯。看来啊，这网购公司办好了，往太空送快递也是有可能的。自家中标僧多粥少啊， NASA 就每家分个几千万，让大家先干着，看成果再做决定。2014年5月，贝佐斯宣布不玩了，大概觉得还是在地上送货比较踏实吧，他的蓝色起源退出了竞标。2014年9月，竞标结果出来， SpaceX 和波音中标了。内华达山脉很不服气啊，他觉得自己设计的追梦者挺高级的呀，就向政府问责局表示抗议，但被联邦法院否决了。接着 NASA 给波音42亿美元，给 SpaceX 26亿美元，计划在2017年底前第一次完成载人航天任务。有人就问了，为什么这两家公司拨的经费差这么多？波音是不是走后门了？ NASA 的解释是啊，拨款是按照两家公司各自提出的预算决定的。这个呢，倒也不是 NASA 搪塞，当时确实是这么个状况。马斯克给的预算是比波音要低多了，但是呢，也不排除 NASA 更看好波音的可能。毕竟啊，波音是老牌的造飞机公司，技术力量和人才储备都要领先。可是呢，波音的航道飞行试验和飞船飞行试验却一再失败。而 SpaceX 虽然也不是一帆风顺，却抢在波音的前面，在2019年3月首次成功试飞了无载人飞船。SpaceX 有一项独出心裁的火箭回收技术，通过采用航天超强度铝离合金材料，增加挡热板等措施，多次回收火箭，大大节省了成本。这个正对 NASA 的心思。这样算下来，波音每飞一次成本大约是在9000万美元，不比俄国飞船便宜，而 SpaceX 只要5500万美元，便宜将近一半呢。但是这便宜会不会有好货呢？尤其飞船的安全性是否能保障，这个才是最重要的。那马斯克也不含糊，安不安全我演示给你看啊。2020年1月19号 SpaceX 公司的猎鹰9号火箭在肯尼迪航天中心发射成功，进行了一场载人版龙飞船在空中的逃逸试验。逃逸的目的呢，就是模拟火箭在飞行过程中出现意外，飞船紧急启动发动机脱离火箭的情形。试验使用的是一枚四手火箭，此前已经执行过三次飞行任务，这次发射不入轨，只有一级火箭起作用，二级火箭没有发动机，只是个摆设。但是为了模拟真实载人飞行情况，里面还是加注了燃料。为了模拟最极端的情况，测试选择了让火箭承受最大驱动压力，那在这种压力下，这飞船肯定是要爆炸的。爆炸前龙飞船成功逃逸，里面的模拟人毫发无伤。这次试验啊，可谓是最昂贵的空中礼花，但这个礼花显然给 NASA 建立了极大的信心。美国东部时间2020年5月30日下午，在川普总统的注视下和全球网友的云瞩目下，
人类历史上首个商业载人航天飞船龙飞船2号在美国佛罗里达州肯尼迪航天中心成功发射。我们来看看这龙飞船的太空舱，设计上就很有马斯克的范儿，现代感十足。没有以前航天器繁琐的手动操作，飞行信息都显示在屏幕上，相关引擎的控制也是通过触摸屏进行的。驾驶飞船感觉就像是在划一个大号的 iPad， 平板电脑还可以灵活转动，坐进去啊，感觉就像是布加迪威龙跑车一样。不过呢，宇航员甚至都不需要去划屏，因为这是一艘自动驾驶的飞船，能够自动定向飞向国际空间站，甚至还能自动对接。宇航员们学会手动操作只是为了应急。值得注意的是，这龙二飞船拥有先进的紧急逃生系统，飞船侧面安装了由八个发动机组成的推进器，能产生约 1.5 万磅的推力，可以瞬间将太空舱升到离地面1500米的高度，让宇航员在紧急情况下逃生。太空服也是马斯克花了3-4年时间找人精心设计的，充满黑白极简主义风，拥有时尚剑条和前卫头盔，看起来就像科幻大片里的太空服。这马斯克还真的找了蝙蝠侠、复仇者联盟等电影的服装设计师何塞·费尔南德斯，就是为了一改过去太空服臃肿笨重的样子。马斯克说，他希望这个太空服穿上后和燕尾服一样潇洒，不愧是名模的儿子。当然了，这个太空服也是非常实用的，毕竟它是一件能保证在高空中生存的承压服。龙二飞船果然不负众望，顺利升空并完成了太空任务。但是啊，升空不是最难的，能否顺利返航才是重中之重。当然我们都知道，龙二已经成功降落在墨西哥湾。看这词用的 splashdown 降落，那直译过来就是啪嗒掉下来，听上去啊，怎么都不像马斯克的潇洒范儿。这个 splashdown 也确实不是马斯克的主意，他呢原本是想让飞船陆地降落，潇洒地落在他设计好的起落架里。但是 NASA 却不放心，觉得还是这啪嗒掉在海里安全一些，结果就成了现在这样，由四个降落伞护航，徐徐扎进海里，带点喜剧性的效果。记得以前看到有个媒体说，这马斯克啊可能是个外星人，还给出了20个理由。不过呢，要真有外星人看见龙二这么啪嗒掉下来式的降落，还不知会作何感想，会不会觉得这马斯克把俺们外星人的脸都丢尽了。看人家 UFO 来无影去无踪，聪明如马斯克也还是有很长的路要走啊。可是再想想，外星人科技那么发达了，最终结局不也是毁于星际大战中了吗？所以人类科技的真正出路到底在哪里，也是很值得我们深思的。